简总，金，你找我啊？今天你是要水了吗？是的，江总。那韩经理啊，这位小姑娘你认识吗？不认识呀。今天送水的过来。喂，韩经理，那个我水送到了，麻烦你下来看一下门吧，你这有门禁，我进不去啊。水到了，你不是自己想办法送上来吗？你没长腿呀、啊？韩经理，求求你下来开一下门吧，我父亲还在医院等着我呢。没有门禁卡，你不是要爬楼梯上来吗？你长腿有什么用啊？你父亲生病了，关我什么事啊？送个水，事情真多。小姑娘，你是送水的？是的。那你怎么不坐电梯爬楼梯呢？哦，楼下有门禁，我进不去。那你没有跟公司的人联系吗？哦，我给韩经理打过电话了，他说让我爬楼梯上来。什么？他让你爬楼梯上来？是的。哦，小姑娘，你今年多大了？我今年18。才18呀，我帮你搬进去吧。谢谢你。哎，放这里吧。来，跟我去一下办公室。来，坐吧。你刚才说你多大？哦，我18。18？像你这个年纪应该上大学了吧，为什么会送水呢？哎，对了，我记得我们公司以前送水的是个老师傅啊。他是我爸爸。哦，那他怎么没来呀？我爸爸生病住院了，需要做手术，所以他才没来。哦，身体要紧啊。哎，对了，刚才你说是那个韩经理让你爬楼梯上来的？是的。让你给开一下门禁，你为什么不给开？你很忙吗？是啊，江总，我很忙的。办公室离电梯口就几步，你就不能去开一下门吗？江总，我当时正在忙，走不开。你让一个小姑娘从一楼爬到198楼，提着两桶水，你怎么想的？哎，江总，她一小姑娘，198楼爬了就爬了呗，当锻炼身体嘛。你好好看一看，她还是个学生，她的父亲生病住院了，她的母亲在身边陪着，放学之后还要给我们来送水，你怎么这么狠心啊？你的良心呢？被狗吃了吗？江总，就这么屁大点事，你至于吗？至于，我告诉你，我们公司啊，不需要像你这种没有爱心又没有同情心的人。从现在开始，你不用在公司上班了，出去。故事留下感动。小姑娘，我这里啊有3万块钱，你拿着。不，这钱我不能要。这钱啊你就拿着吧，先把你父亲的住院费啊给交了，等你大学毕业以后啊就来我们公司工作，这些钱啊就当是给你预付的工资了，拿着吧。谢老板，谢老板。不用谢，像你这种有孝心啊又有担当的人一定大有作为，我们公司的大门啊永远为你敞开，加油。有时雪